人生要记住的三句话啊，刚才我说的那是标准。这三句话是什么呢？看人长处，帮人难处，记人好处。我们很容易啊，每个人都看到自己，都觉得自个儿成，别人不成，这是我们社会中经常可以看到的一个状态。但是其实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短处，你知道自己的长处不重要，你知道自己的短处很重要。所以要看别人的长处，对吧？那帮人难处是什么呢？急人所急啊，这个帮人所需，这是过去经常说的一句话。我们在过去啊，经常无偿的去帮助人家啊，别人有难处的时候，一定就出手了。今天虽然我们的社会非常功利化啊，我们有时候是要用金钱去换算这件事，即便是拿金钱换算帮助人的事，我们也应该去多做。比如有人碰到困难了，你说我借你点钱，这是有交换的啊，说我这借你的钱，你能不能给我点利息？没关系，这依然是你帮助他了。再有呢，就是记人家的好处，不要老记人家的坏处。既人家对你的好，过去中国的文化中呢，很重要的一点叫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，是吧？江湖上过去两大快事嘛，一个是报仇，还一个是报恩。报恩很重要，你有能力报恩的时候，你知道你的幸福感啊，超越了以前所有啊。只要你要有能力报恩，所以我看到很多新闻。就是我记得有一次看到一个新闻，这孩子到那个路过那儿啊，出来年轻的时候出来路的那儿，路过一个小餐馆，差点饿死，老板娘给他们一人几个馒头，吃了一碗这个饭，然后就踏上了自己的打工之路。十多年以后回来，给老板娘一个100万的支票，我发迹了，我就记住这个事儿，这事儿就非常的让人感动。这就是我说的要记人家的好处。那我们的这种心灵鸡汤很多啊，这种鸡汤的描述呢，有的非常文学化，我觉得这些字斟句酌的都是经过反复编辑的。比如有这样一句话，他说一个人的最好状态是什么呢？是眼睛里写满了故事，但脸上却不见风霜。这话说的有意思啊，一个人在这个社会中让人家尊重，一定是你经历了很多的事儿，而不是你因为纯洁天真。你一定要经历很多事儿，你能够堂堂正正的站在这儿，别人才尊重你。但你又不能把苦难写在脸上。那我确实见过这人啊，永远一见你就唉声叹气的啊，愁眉不展，天天就谁都跟他过不去。那这种人他都是啊负能量。你趁早离他远点，如果你有能力，你帮他解开这疙瘩，没有能力你就离他远点。当一个人呈现这种状态的时候呢，有八个字很有意思，这八个字呢叫不羡慕谁，不嘲笑谁。你比我高我不羡慕你，你比我低我不嘲笑你。我其实啊觉得这个状态还差一句，这个状态还差一句叫什么呢？叫不嫉妒谁。我们老说羡慕嫉妒恨，羡慕和嫉妒之间还是有一点差距的啊。嫉妒非常影响人的人格形成啊。过去古人就说一句话，说这人恨人有笑人无啊，就是别人有了哎恨得要死，别人没有他就嘲笑人家，他自个儿永远没有一个最佳状态。我们这个社会啊，由于复杂和丰富，我们每个人人和人之间的社会背景啊，这个家庭背景乃至你的人生全都不一样，所以我们每个人拥有的不一样。我为什么不后缀一个名词呢？就是说你拥有什么呀，你拥有物质的、精神的、非物质的、非精神的，都有很多不一样的地方。你比如我啊，找一个随便找一个年轻人比较，我认为他比我好。他为什么比我好？他比我年轻。那年轻人说呀，你有钱啊，你有地位，你有名气，这些对我对着年轻人而言，这些都一点都不重要。我如果说我们真的能做一个置换啊，就是我所有的
现有的不管是精神还是物质的这些财产，我愿意换回我的年轻啊，我都不要说我换回我的20岁30岁，你换到我40-50岁我都很高兴，那会我会有一个最佳的状态。所以我们每个人站在自己的角度去看别人的时候啊，一定不要老生嫉妒感。嫉妒是我们生活中的一个文化啊，你心里过不去的时候，我过去说过啊，就是写文章也写过，你心里有过不去的时候，你就到墓地里走一走。你到墓地里走一走的时候，你看着每个墓碑的碑文，看着每个人的年龄，你会有很多感受。比如我爹，我爹身体特别好啊，当年72岁啊，就迅速就得病就走了。那是我一生中非常重要的一个痛啊，这都20年了，我还有时候做梦梦见他。我每年给爹扫墓的时候呢，我看着那个墓碑啊，我就想他为什么不能多享几年福，他只活了72岁。但我在那一溜墓碑中去巡视的时候，我发现在这里比我爹活的岁数长的人微乎其微，大量的人还没活到这个岁数。所以你不仅要认知这个社会，还要认可这个社会，不要不认可社会，对吧？一个人非常好的状态就是可以自由自在的活着。我老说人生的生活质量啊是完全不一样的，因为我活到这个岁数了啊，每10岁啊，我们从10岁、20岁、30岁、40岁、50岁、60岁，我现在没到70，所以我不能说70岁。每10岁，你都会有一种生理和心理上的一个变化。我们说，那你说这41岁跟40岁有啥区别？没啥区别，它就是个心理变化啊。当你那天过完生日，你由30跨向40，由40跨向50，由50跨向60的时候，你心里完全不一样。我50岁的时候觉得悲哀呀，怎么能活到50了呢？可是你想，你活到50还没死呢，对吧？等我活到60岁那天的时候，我突然觉得50岁非常好了。人得知足啊，所以我很喜欢自己的这种状态啊。这种状态是什么呢？我不需要这个把自己弄得装腔作势啊。我很希望在今天的社会中，我走到哪儿，在一个街头小馆吃碗面，我确实有过这种事啊。我还经常的，就今天也是经常的，进了一个小馆，就自己一个人去排队买一碗面，在那样的一个小桌上吃，对面的人看着你愣愣的啊，有时候突然发现你说你好像长得很像谁谁谁，对，我就像，特别像啊，非常的像啊，因为就是那人嘛。那你跟一个素昧平生的人面对面的吃一碗面的时候，你跟他可以聊天，你可以知道他的生活状态，你也可以让别人看见你的生活状态，你们俩在这一瞬间连价值观都是平等的。所以我有时候不大希望走到哪儿都需要有个场面，有人照顾，前呼后拥都没有必要。人生活在这个社会上，不管你是什么状态，你首先要自己满足于自己这种自由的生活状态。那我们刚才说的全叫鸡汤，对你来说是有营养的。我们说鸡汤有营养，不代表说鸡精汤就没有营养，关键看你那鸡精怎么来的。如果你的鸡精确实是从鸡里提炼出来的，那我觉得这鸡精汤还可以。如果你的鸡精汤是配方，那我觉得这汤就有点问题。比如有这样的话，他说不担心别人会做得比你好，只需要每天你做得比前一天好就可以了，这话就有一点问题。他的概念是说，成长是自己和自己的一场比赛，对吧？你每天都要成长，我觉得未必。我们生活中不需要每天都有成长，我每天做的都要比前一天好，那我就把自个儿给累死了。我今天做的不如前一天也没有关系，依然是我的人生。比如这黄花梨家具啊，黄花梨家具，那黄花梨的原香鸡，谁都跟你这儿紫檀呢，谁上来都跟你说这棵树长500年，长1000年啊。我告诉你，所有人跟你说都叫瞎说。
我们的黄花梨紫檀啊，不管直径能长到一米的黄花梨，还是直径长到30公分的紫檀，它最多长100年，剩下它还活500年，它是活着，它不再长。我们人也是这样，我们长到20岁基本就不长了，对吧？我们后面还有80年可活，那80年叫维持生命。我们当然希望我们每天都获得成绩，但不是每天非得进步，非得比这个昨天要好。那么在这种啊鸡精兑出来的汤，它经常会告诉你啊，优于别人并不高贵，真正的高贵是优于过去的自己。不要强迫自己永远要优于过去的自己，因为每一天都在过去啊。过去元朝人在这个高足碑上写上，人生百年常在醉，算来36000长。我们如果科学没有重大突破啊，一个人活100岁的概率是非常低的。今天啊，医学可能很快就有重大突破，那我们每个人都能活到100岁，那无非就是像元朝人的那种气魄，人生百年常在醉，算来36000长。这个我们正常的人按照今天的人均寿命，我们现在人均寿命还达不到83岁啊。如果你活到83岁，大概是3万天。3万天，你最重要的是中间那1万天，前面1万天，后面1万天重都没有那么重要。如果前面5000天，后面5000天全去掉的话，你人生有质量的生命就2万天。2万天，你究竟能干多少事儿，对吧？你究竟能把什么事情做得很好？很难说，所以我觉得人生啊，你努力就够了，努力就够了。是否能达到成功啊，跟你努力了多少次不一定成正比。我们今天啊，我可以说一句我反复说的话，就是你能够认知这个社会，完整的认知这个社会重要，但不是最重要的。你完整的能认知自己最重要，知道自己的长处不重要，知道自己的短处最重要。所以在中国文化中啊，中国文化中呢，它有一种叫啊执着文化啊，它讲究坚持。比如我们说啊，明知山有虎，偏向虎山行，对吧？这个有志者事竟成。这就有个问题，有志者事竟成，不仅仅是你有志啊，你还得有方法，你还得有能力。如果你觉得我自己没有这个能力，我觉得你不必在这上面纠结。那么你明知山有虎，你又不是武松，你为什么偏要向虎山行呢？对吧？你把自己当成别人的晚餐。所以我觉得知难而进啊是一种态度，知难而退依然是一种态度。有时候知难而退比知难而进更加正确，对吧？知道止损，人生中很重要的一个事叫止损，更重要的一个事叫及时止损。我们刚才讲了心灵鸡汤啊，鸡精汤，再有就是毒鸡汤。这个毒鸡汤的数量也很多啊，我们今天接到大量的这种短信中呢，很多都是毒鸡汤啊。比如有这样的话，他说没有任何好抱怨的事，一切遭遇啊都是为自己的曾经买单，对吧？这句话有没有道理？当然有道理。所有的鸡汤，甭管什么类型的鸡汤，它一定存在一个道理。那么我们不抱怨过去的事儿，是因为你现在的这个结果是你为过去的行为买单啊，这是对的。那问题是什么呢？问题是说我们怎么能改变这个状态？我们如果屡次三番为你的自个儿的过去的行为买单，那一定是你的问题。你抱怨不抱怨都不重要。那么还有一种说法啊，说一个喜欢读书的人品格不会坏到哪里，一个品格好的人一生的运气也不会差到哪里。这个不一定啊。读书，有人读书是吸取营养，有人读书
是学习计谋。所以古人就说嘛，这个少不看水浒，老不看三国。为什么少不看水浒呢？因为水浒讲哥们义气啊，我是年轻的时候看这玩意儿啊，这个哥们义气一上来，两肋插刀，插着刀就出去了，直接就犯了事儿了，自个儿一生都耽误了。老不看三国是为什么呢？是因为你读书的时候，你老了看三国，你看的更多的是计谋，你怎么去算计。所以古人说这话很有道理啊，少不看水浒，老不看三国啊。那么你说啊，一个品行品格好的人一生的运气不会差到哪儿去，这不是绝对的。过去中国古代还有一句话跟他反向说的，他说好人无长寿，祸害一千年啊。这话我从小就听老头老太太老说，这哪祸害一千年，对吧？所以我们在这个社会中先把自己做正，然后利用自己的学习的知识去判断这个社会，这是很重要，判断这个社会。我们刚才讲了人生三个决断，第一个是趋利，第二个是趋名，第三个就是趋静。希望你内心啊，到我现在这个岁数啊，人过五十以后，不论男女，你都希望内心越来越安静，不去那么慌慌张张。人到一定岁数时候会开始有信仰。我们说的信仰不仅仅是宗教信仰，信仰不一定全是宗教啊。我过去啊碰到过有一次跟一些老外吃饭聊天啊，那老外呢，因为他们从小受宗教的这个熏陶啊，在一个平和的社会环境中生存，他没有必要说瞎话。所以他到中国以后呢，经过几年的工作，他就很苦恼的一件事，他认为中国人老讲瞎话，他就问我为什么中国人老说瞎话。那有人在桌子上还有别的人呢，有人就说这个我知道，因为中国没有宗教信仰。那老外马上就制止这句话说不对，他说我也没有宗教信仰，但我绝对不说瞎话。那为什么我们站在我们的角度上，有时候看西方人啊，我看无数人都说过这个话，就是觉得外国人傻啊，脑袋不灵啊，中国人灵，中国人灵活呀，没有一个事是可以坚持原则的，我们是都能够变通。外国人讲的这个不说瞎话呢，是因为他的社会平和，而且西方社会对瞎话啊，说瞎话说谎言的人处置十分的残酷。我们社会对这个说瞎话的人的处置是比较轻的，那是由于文化的原因。我们都能够理解这种善意的谎言啊，这是就是说你说他说话是善意的谎言，我们对一般人说点瞎话也就开个玩笑也就过去了。所以我们今天的社会啊，每个人活得都比较累，要辨识别人说的话是真的是假的。我们到这个时候啊，当一个人趋静的时候，他一定要遵循一些原则，不管你是信仰宗教还是你遵循道德原则，你要寻求内心的安宁啊。你比如我们这个心经里就讲嘛，心无挂碍。心无挂碍就是心里没有什么让你老纠结的事啊。我们现在这个我老看年轻人经常说，哎，我特纠结，最近老纠结啊，人家就问你什么星座的，你什么这个呢，跟那都没什么太多关系。一个人如果能锻炼自己啊，心胸开阔一点，当然我们老说舍得了放下了，说的都是这些词儿啊。你说我既舍不得我也放不下啊，没关系，慢慢锻炼自己。我们人生都很愿意获得一个成功，每个人希望的成功往往都是大于自己的想象的。我们会采访很多成功者，就说你人生是怎么规划的，你人生有什么目标。我先告诉你，人生如果有一个完整的规划，如果你有一个目标，你一定一事无成。我们举例说明，我特别爱看动物世界啊。动物世界中它有很多我们的生存原理，比如你在这个非洲草原上这个看到猎豹捕捉羚羊的画面啊，这个只要你打开个动物世界，这是一个最普通的画面。猎豹从 A 点出发加速，
发现了 B 点的羚羊。在奔跑中，羚羊不停地改变方向，猎豹也在不停地修正自己，最后在 C 点捕获到羚羊。这个过程并不复杂，现在是下面的道理复杂。如果猎豹有一个人生规划，他就应该规划到 C 点，他直接就跑到 C 点等着羚羊冲过来，一口咬住，吃完拉倒，这叫人生目标和规划。那么如果他没有这个规划，那他好了，他在捕获羚羊从 A 点出发的那一刻，我告诉你，他每一步都没有迈对，每一步都迈错了，他只不过是在下一步修正上一步的错误而已。他每一步都在修正前一步的错误，因为羚羊不停地在变换。他的目标呢，这个一定不是走一条直线，他走了各种复杂的曲线，所以猎豹在不停地修正自己的上一次的错误，最终把它捕获到。这说明一个什么？不管是羚羊还是我们的人生，你最重要的能力是修正自己错误的能力。如果你人生有一个目标，你就定这样一个目标，就是我在生活中，我在这个工作中，我能够不断地修正自己，以期适应这个社会的变化。
官府猫揭秘官府秀。制啊是古代的一种器皿，常用来盛酒。那它是由一个盖子和一个制体组成的。制体呢，通常是呈这个圆筒形，底下呢有三足，还有一个圆把手。整体造型呢，比较接近我们今天常用的这个马克杯。那其实制早在战国末期时候就出现了，在秦时呢，杯和制是并行使用的。比较流行呢是在汉代，汉代制啊主要是有玉制和漆制。根据这个《史记·项羽本纪》中的记载，鸿门宴上，项羽给樊哙赐酒啊，用的便是这个制。而汉代以后呢，制就很少见了，但是也没有绝迹。这个唐人颜师古啊就曾说：“制，饮酒元气也，今尚有之。”而今天呢，我们这个官复制杯的整体造型啊，是吸收了我们馆藏的汉代的镂空缠枝花卉纹的铜制杯的结构。那在保留元气的这个古韵的基础上呢，这个杯子除了品茗，还多了一个闻香的功能。因为元气上，您看这个中间这些镂空的花纹呢，就只是单纯的装饰。哎，那我们想，为什么不多一个香薰的功能呢？这样您可以一边品茶，一边呢在底座放上一个我们为您配好的这个塔香，这样您平时在家这个品茗的时候呢，一边品茶我们的茶香，同时呢还可以闻到这样淡淡的这个香薰的味道，那可以说是一气两用，既可为杯